核协议联合委员会议于4月6号在奥地利维也纳举行，中国、俄罗斯、英国、法国和伊朗代表与会，讨论美国重返伊核协议的问题。美国并未派代表参加会议。事实上，现在美国还没资格派代表参会，但美方认为这次的美伊之间进行了间接谈判。在当天的记者会上，美国国务院发言人普莱斯表示，拜登正在寻找恢复伊核协议的途径。我们并不期待任何立即的突破，但我们确实认为这是一个建设性的、当然值得欢迎的步骤。普莱斯还称，在该领域我们与中俄利益类似，他们是最初的5+1成员，他们有意维护伊核协议，我们确实视他们为我们在该领域的伙伴。在伊核问题上，美国忽然把中俄这2个头号和2号对手视为伙伴，真是非常有意思。这实际上透露出美国在伊核问题上的尴尬和无奈。美国单方面退出伊核协议带来3个后果：一是美国的信誉受到极大损害。伊核协议是美伊2国和世界各大国的参与下，在国际社会的见证下签订的，美国说退就退，令国际社会对其在国际事务上信守承诺的能力大为怀疑。二是导致伊朗和包括美国盟友在内的其他国家利益受损。由于美国重启对伊制裁，许多欧洲国家还有日本、印度、韩国，包括中国等国家内与伊朗的生意往来受到严重影响。欧洲国家原本在伊朗是有很多投资的，美国制裁大棒一挥，投资就泡汤了，业务也没法做了。伊朗国内因遭受制裁，损失自不在话下。三是伊朗部分重启核计划，造成了中东地区紧张的局势。拜登当选后，马上就宣布要重返伊核协议，但是拜登在重返伊核协议问题上也承受很多国内压力。共和党保守派指责拜登政府对伊软弱，同时犹太势力和以色列也反对美国重返伊核协议，所以美国在如何重返伊核协议问题上耍起了小心眼儿。美国提出，伊朗首先要恢复遵守先前终止履行的协议条款，然后再谈美国重返协议以及解除制裁问题。这搞得好像伊朗先认错，美国找台阶下似的。但是伊朗肯定不干，伊朗提出美国先撤销制裁赔偿损失，然后伊朗视情况恢复履行协议。双方就此问题僵持不下，伊朗的立场得到了中方的支持。王毅外长在访问伊朗的时候表示，伊核协议并非旋转门，不是美国想走就可以走，想来就可以来的。在4月6号维也纳伊核协议联委会会议上，中方代表王群也表示，美前政府单方面退出伊核协议问题全面协议，并对伊朗极限施压，是造成伊核局势持续紧张的根源。美国早日重返全面协议是破解当前伊核局势的钥匙。受害方的正当要求应首先得到确认和满足，而不是加害方。这涉及到一个基本是非问题。作为一项基本原则，美方理应取消所有对伊非法制裁，伊方则在此基础上恢复全面履约。这也就是说，你美国重返协议没问题，但首先得认错赔礼。伊朗在美国重返协议问题上腰杆子这么硬，完全是中俄在后面撑腰。因此，美国想要顺利重返伊核协议，而又不被搞得太灰头土脸，就得向中俄2家从中斡旋，多做伊朗的工作。正是从这个意义上，美国向中国说起了软话，承认在伊核问题上，中俄是美国的伙伴。问题是，中俄现在认不认你美国还是伙伴？虽然美国最终重返协议是大概率事件，但在这个过程中，中俄一定会联手杀杀美国的威风，不会让美国这么容易得逞。据俄媒核心社在当地时间4月6号的消息显示，委内瑞拉边境地区爆发武装流血冲突，目前已经造成了18人死亡。据悉，委内瑞拉军队在靠近哥伦比亚的边境地区与盘踞在当地的武装组织发生了激烈交火，委内瑞拉部队当场击毙9名武装分子，而自己也损失了8名军人，几乎1比1的战损比例，很快震惊了委内瑞拉全国。据委内瑞拉当地媒体透露，军方发现这批武装分子的装备精良，从战术设计到人员布置上来看，显然经过了专业培训。一些规避动作和临场命令的执行效率来看，绝非是正常的土匪山贼可以比拟的。初次交手就损失8人后，委内瑞拉已经从国内紧急调派了一支快速反应部队进行增援。有消息指出，
这支与委内瑞拉正规军交手的武装组织是在上世纪60年代就已经成立的军事组织。该组织长期受到哥伦比亚左翼派别的支持，在本世纪初因为一些问题与哥伦比亚当局分手。不过，外界一直猜测该军事组织已经有了别的资助来源。在2020年的时候，有媒体声称该组织已经有了近2000人的规模，以雇佣兵的身份活跃在南美地区。值得一提的是，尽管双方交手来看，委内瑞拉部队从结果上赢了，但据委内瑞拉的国防部长洛佩斯表示，通过侦查发现，委内瑞拉国境领土有很多地方被非法的武装组织设了地雷，这严重影响到了委内瑞拉的对外贸易路线、军队日常巡逻以及平民生活。在边境城市拉维多利亚，伪军部队已经发现并拆除了16个触发式地雷。有分析人士指出，委内瑞拉如今已经算是陷入了战争的阴云中，一旦政局不稳，委内瑞拉出现动荡，战火将很快向南美地区扩散，地球上又一个地区很快会陷入混乱。这还真就被普京说中了。在今年年初，普京在接受采访时就透露，当前国际局势已经越来越像2战前期的一段时间，全球面临经济危机，各国间不光矛盾重重，自身内部问题更是层出不穷。最近有消息显示，俄罗斯的大麻烦来了，美军正在乌克兰大规模部署战术导弹。据俄媒航空新闻4月8号的消息，在本周，一架大型美军运输机抵达乌克兰，乌克兰与美军方面封锁了这架运输机的相关消息。但是在事发的前几天，几架带有战术导弹的运输机却已经抵达了乌克兰。为此，俄媒怀疑美军正秘密在乌克兰部署战术导弹，随时准备在乌俄冲突中占据优势。按照俄媒的说法，美军秘密在乌克兰部署的战术导弹很可能是 HIMARS 系统。用我国的说法，这是一种高机动火箭炮系统，音译为海马斯，由美国知名军火制造商洛克希德马丁公司研制，最早亮相是在美军对伊拉克的作战中。因为其高机动性，这批高精准的火力打击装备被投入到了美军的空降师、轻型机械师和应机作战部门。凭借着突出的机动性和精准性，有效缓解了当时在中东地区的美军远程支援部队的支援压力。在美军的对伊战争中，海马斯 HIMARS 系统主要用于对付火炮阵地、防空阵地和装甲车辆和运输车队等目标。因为表现优异，很快得到了国际军火市场的青睐。有观察人士指出，目前没有足够多的证据来证明俄媒的猜测是否存在，但是从很多细节上确实都指向美军有在乌克兰部署某些装置这件事情。美国军方在近期的发布会上被问到了此事，而给出的回答却是，如果俄罗斯准备军事介入乌克兰对俄乌边境顿巴斯等地区的军事行动，那么美国将随时对俄罗斯军队动手。从这一态度上看，美军确实已经有了冲突准备。在4月6号，乌克兰方面曾经宣称允许北约联军进驻乌克兰，随后就有消息指出，北约联军大约3.7万人部队已经开始在乌克兰克里米亚西北地区驻扎，其中美军达到了2万人的规模。尽管对外的说法是进行军事演习，但是把演习演变成战争也并非没有过的事情。从这个角度来说，美国通过释放假消息迷惑外界观察，随后自己秘密在乌克兰境内部署导弹，其实并不是个十分复杂的操作。有分析人士担忧，美国当前国内危机严重，必须有一个重大事件转移国内矛盾，战争无疑是个最佳选择。而当前俄乌局势中，乌克兰已经有点像即将倾家荡产的赌徒，准备孤注一掷对俄发起复仇。这种情况下，美军在前线点一把火，俄乌很快就会打起来。乌克兰显然会十分愿意充当美国对俄的尖刀。